色没有意外的话呢，反正不是中国就是俄罗斯。好，那这个金色龙当然就是讲中国、啊、那这边讲到的是 Peak China， 这个部分看起来这只龙，我就跟你说，这只龙怎么搞得好像骨折了哈？它不是一个看起来呢曲折蜿蜒有弧度的龙啊，它的身体硬生生的被折成一个像是股市的这个。这个曲线嘛，哦，只要这个曲线呢上了一个程度之后呢，哎，就走平了，所以呢，它的腰杆就被打歪了哦。那 OK， 这个数字应该是跟过去这段时间第一季跟第二季有关了哦。那就是到了第一季的时候呢，成长还不错；到第二季的时候呢，不管是成长率GDP 也好，不管是它的一些出口的，包括我记得上礼拜我们还讲到它的一些 PMI 指数也好都已经回到了荣枯值以下的哦，好像第二季的表现就没那么好了。所以呢，是代表了那么快。才疫情解封没多久哦，看起来呢，好像中国大陆呢，他们呢就是在这个习近平、李强的带队底下，哇，要开始往前冲，才冲了一季之后啊，就到顶了吗 ？OK， 是这个是。哎、欸，我突然想想，听你这样描述，我觉得像拜登如果看了这个封面，已经很满意。对，你看我把这条龙打到骨折。是因为待会我们就要接下来要讲美国的经济哦，那因为呢拜登要选举了，所以就开始吹牛也好啦，或者说去秀他的政绩也好，就说他把这个美国的经济哇打造的多么的亮眼哦，所以呢这个相较底下是这样子吗？所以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哦，这一期《经济学人》杂志谈到的美国跟中国这两个经济体，这么大的经济体哦，在这个疫情过后到底状况怎么样？好，所以我们先讲这个，不好意思啊，骨折的中国，对对对，真的是骨折了吗？这只金龙，对，这一期《经济学人》有一个专题，谈的是中国这段时间来的经济表现、啊、因为没有错，我们知道过去这四十年来，全世界最重大的转变就是中国的崛起，因为中国的经济改革开放之后，光中国自己就超过八亿人脱贫。中国的 GDP 在过去这段时间来平均每年成长9%。然后你看造成的结果是今天全球五分之一的产出是来自中国。中国的制造能力啦，中国的市场之大啦，基本上改写了全球商场的游戏规则。很多的国家过去不跟中国往来的，哎，现在变成中国是他重要的盟友。也因此呢，在外交上，在军事上衍生出今天我们所看到的一连串的状况啊。但是这一期《经济学人》这个专题试图想要解释一个现象。这个现象呢，是他认为中国的经济正在放慢成长 ，slowing down 啊，成熟了，然后饱和了。那他依据的呢是原本西方国家的一些经济估计啊。为什么这么说？因为原本以高盛来说，高盛原本估计中国呢在21世纪的中期，大概就2050年，整个经济的规模会超过美国，而且从此保持领先。但是现在高盛的模型修正了。高盛刚刚讲的这个，他对不起，我修正，我对不起，我刚才讲错了啊。高盛是原本预估在2026年会超越美国，然后在2050年会比美国的经济规模大50%，这是高盛在12年前，也就是2011年估计的。哇，会超过美国50%啊！是的，这是原本很乐观的在2011年的估计，可是快转到12年后的现在，高盛向下修正了他的估算。他认为到2035年的时候，顶多比美国的经济大14%。哦，但是也还是会超越美国，会超越美国。因为先前美国之所以有那么大的危机感，就是很多的一些重要的，不管是学术上的，或是呢这个商业的一些机构，都预估中国呢很快的啊，在10几20年间就会啊这个超越美国，所以只是慢一点就是对，慢一点。就原本是2026年超越美国，现在改成2035年超越美国。那原本估计2050年的时候会比美国规模大50%，现在认为会大14%而已啊。这算是所有他这边引述的预估当中还算比较乐观的，因为跟他这边你说对中国乐观，对中国的乐观、okay ，因为他这边还有引述另外一个是 Capital Economics 啊，的预估，他认为中国未来的经济成长始终不会超越美国。OK， 它的最高峰会出现在2035年，跟高盛刚刚讲的2035年是一样。当时呢，它顶多就是美国的经济规模的90%而已。
哦，这样子 ，OK。所以这是经济学人这一期他引述的两个主要的数字。OK，那所以发生什么事情了？因为事实上中国的经济你说放缓，因为我不晓得他讲的是一个这么整体的议题了哦。因为你说放缓，从他过去两位数的放缓变成呢，像在疫情前什么6%啊、5%啊，那事实上已经是一个出现过的一个状况了。但是那个时候大家还在讨论说，那5%、6%都还比这个美国多很多啊。哦，所以如果说依照这样的一个，一个是5%、6%，一个是1%、2%，从这样的一个区间往上走，也还是会超越哦。但显然的，已经不只是这个样子了，中间应该。而且疫情过后，本来大家都认为说疫情过后的反弹会比较高的，那所以现在中间有出现更多其他的变数吗？就短期来说，未来这一年，经济学人在年初的时候，我们之前聊过，经济学人预估是中国从疫情开放之后，他估计会是先蹲后跳，觉得前面第一季可能状况不会太好，但是接下来下半年中国的经济会快速的起飞。快速的复苏，那这是短期，但就长期而言，是这一次经济学人这个专题里面要讲的。对，他讲的比较长期整体。那为什么长期而言，他认为中国骨折了？中国上面的那个封面上那条龙会出现比较平滑的成长，而不是暴冲式的成长的曲线呢？他举出有三个重要的原因，是三个 P。第一个 P 是 population， 人口，人口。第二个 P 是 productivity。生产力，第三个 P 是 price， 价格，我们先讲 population 好，人口结构，因为他这边引述的是联合国的数据啊，联合国根据联合国，中国的劳动人口也是15岁到64岁中间，原本呢，他估计，会是目前啊是美国的4.5倍，但是到了2050年会是美国的3.4倍，到了2100年，也就是说。到这个世纪末的时候会只剩下1.7倍，也就是说中国的劳动人口随着它的人口结构的慢慢的老化，生育率越来越低，它会跟美国越来越接近，也就是说它过去赖于快速超越美国的人口红利，现在看起来正在渐渐的消淡。对，这个问题真的还蛮大的啊，因为这个他们在去年的时候呢，等于是中国大陆人口第一次出现负成长，就是老人家死的人比出生的人来的更多。那而且呢，印度在今年年底这个是联合国的预测，它今年底之前，它的人口就超越就会超越中国大陆，成为一个你可能过去看中国怎么爆发它的经济，未来可能印度就会怎么样爆发它的经济的状况，对不对？对，随着人口的逐渐的减少，中国未来的劳动力，未来的劳工也当然会跟着少，所以呢，过去世界工厂的时代恐怕就说拜拜了。所以这个是他认为长期而言中国的成长会受到限制的重要原因之一。好，那还有另外之二，我们休息再回来。好，回到蓝轩时间，继续和沈云聪来聊这一期的《经济学人》杂志啊。那这一期《经济学人》杂志呢，我们说是一个红底呢一只金龙啊。那这个金龙照理说在疫情过后要腾飞的啊，要一飞冲天的，但飞了一个程度之后，突然之间啊，好像打住了。我刚开玩笑说好像有点像骨折哦，那就走了一个平平的哦这样的一个态势啦哦，所以呢，中国的经济已经到了顶峰了吗？这个谈的是一个中长期哦，而且是一个整体的状况，我觉得蛮值得大家来进一步去了解的。刚刚讲的经济学人分析的到顶的原因呢，他认为之一是人口的结构，我想这个。跟很多的现在的先进国家都一样的，因为当你人口经济发展一定的程度的时候，生育率的生小孩的欲望降低，然后所以造成的人口这个结构是所有先进国家都在经历的，所以接下来包括中国在内的很多发展中国家慢慢也会遇到同样的问题，而这个问题一旦发生的时候，它点出了中国经济未来会面对的下一个麻烦是 productivity，生产力的问题啊，每个人的产出也不太容易会成长，为什么呢？当然原因很多，其中一个他举的例子是说，随着人口老化，中国会有更多的资源流向例如老人照护，他原本应该投入更多创新的领域，原本投入更多的生产，结果现在必须回头去照顾过去的老人，
再加上他其实提出现在的中美关系紧张，也是造成中国未来生产力不太乐观的重要的原因之一。为什么呢？因为现在他要成长，待会我们也聊到，例如像 AI 这种产业，还有半导体等等，它要大幅的成长，需要大量来自美国的设备。可是现在设备被掐住脖子了，所以这个对中国来说也是一个重要的限制。然后呢，我们都知道生产力很重要的来源必须来自更多的创新，而创新需要更开放的环境作为温床。可是呢，从经济学人的角度来解释的话，现在的中国习近平太强势了。因为太强势了，把什么都抓得很紧，也因为抓得很紧，所以就会更少的创新，更少的创新其实就对长期的国民所得，对国家产出是不利的。在我看，我觉得也是，因为我的角度是可惜哦。你看哦，过去的像阿里巴巴，他几乎在有关于电商这件事情，有关于这些中小型奈米级的贷款这件事情，事实上他是走在全世界之先的哦。但是就因为呢，他得罪了当道，就因为他可能真的是太过嚣张了哦，就太过目中无人了，目中无政府，目中无习近平了。突然之间呢，阿里巴巴就被打压到呢，这个必须要拆分。但是就在这个同时，你看到呢，苹果几乎照单全收了阿里巴巴，阿里巴巴出信用卡，他也出信用卡；阿里巴巴走电商，他也走电商；阿里巴巴贷款给人家，他也贷款给人家。就最近正在发生的事情，所以从这个角度看，就是说，就至少就商业模式跟商业创新的途径来说，阿里巴巴是走对了。只因为在这个中国的环境当中，中国有特殊的政治经跟经济的生态跟环境，他就不被他就不被鼓励往那么大的方向继续的去发展，所以对，我觉得对于中国大陆来说是有点可惜。对，不过老实说，到目前为止，到底马云跟习近平之间发生了什么事情啊？就阿里巴巴、蚂蚁金服也好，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过程？老实我们现在外界不是很知道。不过你看，像习近平最近抓了一些事情，不能完全给他打负分。比方说你看他对补教业啊，对啊，因为教育这个产业，我觉得他的看法在中国的看法不太一样。再来比方说游戏产业，他就不让你小孩打，你觉得这是好还是不好？这个很难说，对不对？对，所以我刚刚特别讲的是像阿里巴巴其他部分的话，它就有一些比较是属于社会秩序啦，跟整个的整体的整体的发展，就是商业是不是过度的凌驾了这些可能本身应该要有的就是我觉得有些所谓的道德跟他的一些分际在里面这个部分是不是所有东西都可以用钱来算正义正义这件事情是不是可以贴上价码的我想这个事情是当然是另外的一个讨论。是，然后最后解释一下他封面上的标题 Pick China 这个 Pick 因为 Pick 我们照理说就是他到顶了嘛对吧，就不会再上去了。不过经济学人有解释 Pick China 这个词只是引用自去年底出版的一本书两个外交学者所写的但实际上他跟这一期的内容并没有说中国就真的不会再成长了他是让会成长的老百姓的生活会继续改善的只是不再像过去那么爆发性也因为他没有再爆发性所以他跟美国的差距不会再进一步的扩大的太离谱相反的他认为他这个 Pick China 的专题是要提醒大家未来中国跟美国在经济势力上看起来会是叫做相互抗衡嘛，叫做什么？分庭抗礼，我想想了。对，刚明明想到这个成语哈，所以在分庭抗礼的情况下，这个专题其实要提醒我们去思考下一个问题。那如果真的是这样，中国会怎么去回应？所以过去中国经济快速成长，反正远远把你美国抛在脑后，反正我迟早会把你抛在脑后，所以他很有自信的一步一步往前走。但如果接下来的状况不如他原本的那么乐观，而是看起来一种紧张的态势，而现在美国又正在掐着他的科技脖子，那他会怎么回应？他会比方说他就说习近平有两条路嘛，第一改变策略，开始放手，让经济可以更加推动往前走但也可能更加悲观的是让习近平更紧张也就让中国更危险。所以这就是目前他面对的一些问题就是了。不过事实上是我觉得一个经济体走得这么飞快的时候难免有落队的人。
所以我觉得对于中国来说，其实对于任何一个大国来说都是一样，就是你有时候需不需要停下脚步等一等，或者说同时间你要顾虑到其他的部分，就我们刚刚讲到的一些正义的部分。我觉得你不到最后不要有钱的人，什么事情都用钱去解决，然后呢，被你丢在后面的人，因此他最基本的事情都没有办法获得哦。我想对美国来说，像奥巴马那时候那么在乎欧济健保，原因也就在这里嘛哦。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说，还有很多一些其他的事情，是不是可以同步的照顾了哦？所以呢，这个对中国来说，它目前看起来是一个经济大国，完完全全不用怀疑哦。那只是说这个大国的内涵，它会要怎么样子去做调整？对他们来说，确实是走到一个蛮关键的啊、哦、这样的一个点上了哦。OK， 我们休息了，再回到现场。好，回到蓝轩时间，继续和沈云聪来聊这一期的《经济学人》杂志啊。所以，我们讲到这一期的《经济学人》杂志呢，给了一个问号吧，就说是不是中国的经济到顶了啊？但是呢，它虽然有一个放缓，然后虽然有一个面对一个转捩点的状况啊，但是事实上呢，可能距离到顶啊还没有，只是呢，步调走慢了以后呢，它要往哪一条路走啊？可能他们正在去思考。那同时，当然也跟这个美中之间的 AI 大战是有关系的啊。实际上，中国大陆面对的状况，一个是它内部的状况，比方说像是人口问题啦、人口红利不在啦、债务问题啦、债务违约问题等等啊，这个部分是它内部的问题。那外部的问题就是跟美国，那这个也是另外一个它很大的一个挑战，所以它有点点内忧外患了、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说的话，其实还蛮具有挑战的。那这个外患的部分，其实一直持续中，而且呢力道呢看起来没有放缓，反而还越来越大。那中国不断的美国不断的拉帮结派啊，想要去围堵、这个中国。那不只是在半导体、包括像 AI、AI 的话呢，以后会用到很多的晶片、所以呢这个晶片战争的时间、看起来会拉得非常的长非常的长。好，那所以呢接下来要谈的就是美中的 AI 大战、到底呢目前发展的状况怎么样。讲到美国跟中国之间的这个角力，我们现在都知道发动的科技战，而科技战跟我们台湾最有关当然是晶片战、所以我们很多的焦点都放在晶片战，但实际上美中之间的科技战是非常全面的，就不是只限于半导体、其实从量子运算啊、到接下来我们要谈的 AI、都是非常关键，所以这一期还包括什么锂电池啊，没错没错、所以这一期经济学人特别 focus 在 AI 之战。那为什么要谈 AI 呢？因为 AI 这件事情上到目前为止，中国跟美国看起来是也在伯仲之间，而且互有领先的。因为经济学人说在某一些领域啊，中国的领先是非常明显的。他根据什么这样子说呢？首先在2019年的时候，中国被引用的 papers 的数量就已经超越美国，成为全世界最多的国家了。到了2021年全球研讨会的论文报告，有26%是来自中国，有17%来自美国。而且来自美国的当中，还有一部分可能还是中国人写的。所以如果从以后就用 AI 写就好。哎呀，这又是令人伤感的话题。anyway， 全球发表最多 AI 论文的机构前十大当中，中国就占了9家。所以你从以上的这些数据来看，中国在 AI 上的表现算是蛮强的。但是这是总体而言，这是学术上的，是当然很多实际产业上的应用也必须建筑于这个学术上的论文的报告。不过经济学人这一期要提醒是，就像我们这一波的像 ChatGPT、OpenAI 所依据的我们这种生成式的 AI， 它我们叫做基础模型领域嘛，叫 foundation models。其实以这个领域来说，看起来美国倒是遥遥领先的。因为我们现在看到微软啦，有那个 Bing 加入的 OpenAI 的，然后 Google 啦，还有一些个别的小型的新创，其实在技术上，在应用广泛的程度上，以及实用性上，都远远超越了中国，像百度啦、阿里啦、腾讯。对，我觉得感觉上就是说，应该怎么讲，或许在学术跟他的研究的这个领域部分，在过去这些年，中国事实上是蛮领先的，但是在应用上，事实上美国的应用也就是在今年嘛，今年一开始这个应用突然之间大幅跃进，所以这部分的话呢，在中国大陆来说，状况
是啊，其实也就是 OpenAI 石破天惊，从去年11月到今年3月所公布的这两个版本，真的让全世界大家都惊艳，都觉得哇，好像看到了未来 AI 的威力的雏形了啊。那也就是说，经济学人刚这个以上的分析下来，他的结论是，目前看起来，美国在 AI 这个领域领先中国大概2到3年。嗯哼，那为什么这样子呢？他2到3年其实不是很长哎。如果一直保持这个领先的话，你就会永远追不上啊。就像你的脚就是这么长，我就是追不上你，我也没有办法再长高了一样哈。那为什么 ？OK， 为什么中国在应用部分比较弱？他指出三个原因。第一个，data 数据哈，因为我们知道生成式学习式的这个 AI，它必须来自大量的海量的 data。你讲这个，我昨天还在跟一些在半导体的朋友在聊天，我们就是因为谈到需要海量的这个 data， 然后讲到中国的人口数比起美国来的更多，所以尤其对他来说，其实你要去获取大家的数据，其实比起在一些民主先进国家来说又来的比较容易。所以一方面它的量体本来就大，二方面它的整个的限制又没那么多。其实照理说，它在 AI 部分。尤其这种生成式的AI 来说，它应该是很具有领先的条件才对啊。那是在实体世界，我们从人口的角度来看，但是在网络世界，我们靠的基础是语言，而从语言的角度来看，中文是远远居于劣势的。英文才是全世界最强势的，现在在 internet 上面的美国之外的英文都一样，对，所以在 internet 上面的 data 有56%是英文，对对对。OK， 中文多少呢？中文只有1.5%。相较之下，因为我们知道还有西班牙文，还有其他的语言，总共加起来，中文其实占比是远远落后于英文的。这是中文，这是中国在开发 AI 的这种学习式，基础模型式的 AI 的重要的先天上的弱势的限制啊。再加上相较于英文世界，中国以外的其他地方，我们在网络使用上是相对很开放的，但是在中国是相对封闭的。大部分的中国人用的是微信，大部分人使用的是微博，也因此，而微信跟微博，我们知道它就是英文叫做有墙的花园。Wall Garden 哦，所以它是不利于你在 AI 的学习过程中去抓 data 的。这没错没错。所以这也就造成了中国在 AI 的发展上，在这种学习类的基础模型式的 AI 的发展过程中，处于某种非常不利的位置。这当然也就他后来也有讲了，就中国你知道，我知道，他当然也知道，所以也正在想办法某种程度的开放，释放出更多的 data 出来，让 AI 可以学习，这是第一。原因之二，我们刚刚讲是软体，接下来是硬体，就是我们刚才上一段有讲到的，美国现在对中国采取全面性的封锁，全面性的封杀。英国的智库的研究就发现，中国26家最大的 AI 研究中心，他说呢，有一半左右必须靠来自 NVIDIA 辉达的晶片。那我们知道辉达的晶片现在受到美国的管制，它不可以随便卖给中国，所以也因此让中国的 AI 的研发在硬体上也受到了绑手绑脚的限制。那倒是。对，再加上晶片的演算，我们都知道全世界最强的叫做台积电。对啊，中芯很想搞，可是目前中芯还是远远落后于台积电。是啊，是啊，是啊。所以现在 AI 的部分真的是大量要用到更多的晶片了啊。那所以对于中国大陆来说，它才会非常的紧张嘛。而且这也是美国真正要去掐住中国的喉咙。事实上，一方面可能跟半导体产业有关，二方面的话，其实也跟未来的什么电动车也要用到晶片了 ，AI 也用到晶片，其实都是防患未然的这些动作嘛。对不对？没错没错。但另外我觉得第三个可能也是更重要的原因，就是人才，科技人才。什么的科技人才呢？外来的科技人才。因为现在在美国搞 AI 的10个人当中可能有6-7个都不是美国人，俄罗斯的、印度的、中国的。但是相较之下，在中国这个比例是完全相反的，可能有70%以上都是中国人自己在搞，真正外国人加入跑到中国去，加入中国人一起去玩 AI 的人的比率没有那么多元。所以相较之下，美国有来自全世界这么多不同国家的最顶尖的人才的相助啊，基本上当然如虎添翼。所以这个是以上这三个原因是中国在学习式在
基础模型的 AI 这件事情上落后美国的原因。嗯嗯 ，OK， 好，所以看起来其实这样子分析起来哦，真的可能要一段时间了。其实最后一个跟我们刚刚讲到第一个的概念有点像，因为您这个语言的问题，它基本上代表的是过去这几十年来英语是所谓的英语系，嗯，就是全世界是一个英语系主宰的一个世界有关嘛。你看像我们台湾一样，那么多聪明的脑袋写论文要PO到国际的期刊上面，请问它翻译成哪一个语言？嗯哼，翻译成英文呐、啊，对不对？它发表是用英文发表啊。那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呢，你只要用英文去搜寻，基本上就是属于他们的一个智慧才、嗯、如果全世界多半都用中文的时候，那可能他就可以站在巨人的肩膀上面往上去研发。所以、啊、但因为这是一个动态发展中的战况、啊嗯、那未来会怎样，经济学人也说没人知道、嗯、也是说大家都要看你接下来是挺美还是挺中的那种概念、嗯、有人看好美国，有人看好中国，因为美国始终有一个重要的强项叫开放跟自由，所以光是这一点，这是当年他之所以会在冷战中脱颖而出打败苏联的很重要的原因。但是呢，也有人觉得中国你不能小看它，中国毕竟跟苏联不一样，所以你看不管是 FinTech 还是 5G， 中国都曾经遥遥领先过美国，所以这是让美国之所以这么紧张的原因。当然然后也有人就说啊，那是 5G 啊，那是 FinTech， 接下来 AI 中国未必真的就这么厉害啊。然后当然也有人说不，人家中国学习能力还是很强的等等。但我觉得就整个概念上面来看是真的这样，就中国是一个单一国家，就它再大、嗯、人口再多，它的学术它的技术在过去 这些年来怎么样子的 去快速发展还是单一国家为主、嗯哦、就你周边讲华文的 也没那么多。你的意思是苏联是一个，对，但就美系来说，它是一个开放的世界，它是一个打群架的、嗯、就是你单一国家跟一个打群架的一个状态，而且它是一个过去几十年来发展出来的一个世界秩序跟世界的一个生态系，所以确实碰到 这种关键时刻 的状况，只要是美国能够呼唤起、嗯、所以它为什么那么重那么积极的去呼群引伴、嗯、然后人家美国交的都是有钱的朋友，都是高科技的朋友然后你中国都是什么朋友巴基斯坦吗他也在努力交了，他也不，所以我觉得中国有意识到这个状况、啊、所以他也开始呢去拉帮结派就是了。 OK， 好，所以呢这个世界的局势呢就这样子不断的、啊、正在的变动，而且呢还在继续的角力当中。 OK， 那拜登他是不是可以延续他这样的一个盛况拿来输嘴，然后呢可以连任走向白宫之路呢？接下来我们来聊这个。好，回到蓝轩时间，继续和现场邀请到的沈云松来聊这一期的《经济学人》杂志啊。好，那聊完了中国，聊完了美中大战，然后呢，如果再要这样子说的话呢，美国还是相当程度的啊，这个维持了一个比较是一个领先的态势，所以拜登很得意骄傲，可是哦，所以你看吧，你要说要选2024，是，然后呢，然后就选2024啊，是 啊，因为我你看我把经济搞得这么好，嗯。他现在已经开始在说了，他在数他的经济政绩怎么样，说他创造了多少的就业机会。嗯，所以其实除了看中国之外，因为这一期的时候我刚刚讲过 Peak China 是相对于美国而言，嗯，所以美国自己接下来的表现也要争气才行。嗯，好，那现在我们接下来谈谈美国，因为我们知道拜登经济学这两 三年来都撒钱嘛，嗯，然后刺激景气，嗯，那对于目前为止的成果拜登是很满意的啊，因为数据看起来哇，美国的失业率创下1969年以来的新低，然后劳动人口也是刚刚讲15岁到64岁的人口的就业率也是创下历史新高，而且比疫情前还要来得高。嗯哼 OK， 所以他就说这是他的重要的经济成就，白宫也一直 在宣传啊、哦嗯、等等，所以他2024觉得自己很有把握，尤其是如果共和党推出来是川普的话，他觉得他可以再次把人家打败、嗯、但是这一期经济学人就说这是你拜登跟白宫的看法，嗯，实际上根据民调老百姓选民不见得是这样想的，嗯嗯，因为你拜登你虽然说啊，这归功你与你这 1.9 兆的撒钱的纾困计划，所谓的这个 anti 叫 Inflation Reduction Act， 叫做通膨减通膨法案嘛，哈，对对对啊 ，Anyway， 但是老百姓不见得这么认为，
OK， 相反的，老百姓认为，目前为止，拜登的这个计划，尤其是 1.9 兆的纾困计划，是一直只是在让通膨恶化。OK， 甚至根据民调显示，有多数的人认为，川普在位的时候经济比较好。OK， 拜登你在位，你在经济政策上表现还没有川普来的这么好。这个反映出来的事实上是在过去这一两年间，这个美国的物价飙涨，通膨的数字往上走，是真的到了就一般的庶民百姓很有感的部分。没错啊。那经济学人认为老百姓的这个感受是有道理的。为什么这么说呢？他举出一个很重要的比较的证据啊。怎么比较呢？他说其实美国现在的就业率之所以很高，我们刚刚讲的数据，它可能跟所谓的 1.9 兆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因为呢，如果是的话，那照理说美国相较于其他的先进国家，它的就业率应该比较高，表现是比较好的。如果这 1.9 兆，因为全世界有它来撒这么多钱嘛，所以英国没有，德国没有，法国也没有，所以照理说它应该比别人好。但是呢，你如果摊开加拿大、法国、德国、意大利，甚至于日本，其实大家的就业率现在都已经超越了疫情之前。日本大概比较慢一点，但也又会超越疫情之前。在 G7 这七大国家当中，美国的复苏只比英国好一点而已。OK， 也就是说这一波的后疫情时代的复苏，这一波的劳动参与率，这一波的就业率升高，其实可能跟拜登这 1.9 兆没有太大关系，因为别人没有这 1.9 兆也同样也一样的。但是呢，拜登这 1.9 兆不是没有效果的，而这效果很明显就是通膨。也是同样的，你如果跟其他 G7 来相比，美国的通膨是目前最高的国家。而且你回头去看那个曲线，通膨发生跟拜登的纾困方案是亦步亦趋的。所以换言之，经济学人就说这个拜登的这个撒钱，他自己说，白宫说啊，是这一次的美国就业市场会这么漂亮，就业数据这么漂亮的重要的工程，可是老百姓不这么想。有点像是成也撒钱，败也撒钱，成也纾困，败也纾困，就是纾困到一个点上没有去踩刹车。所以那个时候其实上美国，若大家还有印象的话，在疫情期间就是等于是疫情接近，就也是超过那个高峰之后往下走之后，其实美国就开始辩论起说该不该踩刹车了，要不要呢这个继续撒钱，是不是要这个缩紧啊，不要那么继续的量化宽松了，这个资金派对是不是应该结束了。其实辩论蛮长的时间。对，当然美国的通膨不能完全怪白宫，不能完全怪拜登嘛，因为包括第一个，也许联准会升息的速度，其实也许也是原因之一。再来，普丁喽，普丁没事跑去打，是因为他们的独立机构照理来说比我们独立一点，所以联准会那个时候，所以叶伦才会出来道歉呢、那再加上俄乌战争呢、那也不是拜登能够控制的事情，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不完全可以怪他，可是这 1.9 兆看起来恐怕得到了是正好相反的效果，因为原本说的好听，想要 inflation reduction， 想要降低通膨的压力，结果你反而让老百姓觉得更高的通膨，所以现在美国老百姓老实说都会觉得那个口袋变浅了，钱变少了。那当然国际货币基金预估啊，美国今年的经济成长率还是会不错的，而且会是 G7 当中是最好的。不过 sadly 经济学人说跟拜登没有太大关系，主要还是美国市场、美国劳动力、美国民间的企业生产力的提升所造成的。OK， 好，所以看起来拜登就是想要把这些事情通通好的归自己，坏的都要归别人。当然他要选2024啊，这件事情就是永远当政治人物了啊，或者是我们讲的政客都会这样的说啊，但是呢，这个当然都会有别的论述的老百姓或者说他的对手有未必会这样去解读他。好，那但是如果说他的对手真的是川普，那会不会真的好打一点？即便说大家我们刚刚讲那么多哦，就是目前看起来美国的经济好的部分哦，这个未必是归功于拜登，但是如果真是川普呢？好，我们休息会回来聊聊川普哦。这个川普呢，在上个礼拜呢现身在 CNN， 突然间哇，这个好像大家觉得他活过来了哦。那活过来是好的活过来，还是说大家反而看到他的张牙舞爪？休息一会儿，马上回来。
好，回到蓝轩时间，就是和沈云聪来聊这一期的《经济学人》杂志。好，川普。其实聊完拜登，还是要讲一下，因为接下来2024啊，白宫会谁入主，对全球的稳定来说是非常重要，所以现在已经大家都很关心这个问题。那上个礼拜，因为剩下一点时间，我们就聊一下。我们都知道5月10号，川普上 CNN， 这是2016年第一次接受 CNN 的专访啊，那地点就在新罕布夏州的市政大厅啊，然后有证明代表，证明大会在现场，对对对，证明什么？证明大会，我们叫做他叫做汤后名称，汤后，然后然后就终于。川普又出现在主流媒体上 ，OK， 因为之前被很多的社群平台也就消音封杀，所以大家其实看不到他完整，他只有他自己的平台，可是大家不会主动去看。可是这一次是在 CNN， 那就很多人很方便就可以看到了，一看发现就留下来看了，所以 CNN 播这个的时候收视率太好了 ，OK，、但是。非常好，我手边没有数字啊。OK， 但所以他赚到了收视率，可是呢被骂惨了。为什么呢？因为哇，很多人本来就不爽川普的，就觉得又看到这个家伙，固态复萌，然后美国看起来的政治又会被他掀起一阵腥风血雨。因为真的他在接受专访的时候，就是一副。他胡言乱语就是了。你说的胡言乱语，在他支持的眼中，他说的是言之有物的。比方说，你说他1月6号那一场，国会山庄暴动事件，他不是胡言乱语吗？他说要特赦他们。他觉得这些都是爱国分子啊！爱国人是一件事情，可不可以捣毁公务？你可不可以导致别人？他有，他之所以会这样子，不仅仅死受伤他们之所以会这样，不是他造成的，不是川普的错，那是 Crazy Nancy Pelosi 的错。然后哇，全场说啊！然后因为那个 CNN 的主播就一直质疑他。所以他就有些他，所以你这个讨厌鬼，对，有。我上礼拜有看到，我们经济学人说，经济学人说这一段，虽然好吧，用你的话讲，经济学人说川普继续的胡言乱语，可是他说有一件事情，是好，经济学人大姐这样讲吧，有一件事情倒是说的是真的。OK， 怎么说呢？是川普就说这个啊，美国现在不是债务上限吗？对，他说啊，这个共和党啊，你们不可以在没有条件的情况下就给他提高。你们应该要求他删除一些对不当的支出。但是呢，现在主播就说：“不对哦，我记得你以前说过哦，国债上限哈、不可以成为谈判的工具。”然后为什么？难怪是个讨厌鬼。然后川普就说：“因为当时我是总统啊。”然后主播说：“不一样吗？为什么？”他说：“因为我现在不是总统啊。很烦真的对，所以经济学人这一篇文章大家有兴趣可以去找来看他，我觉得他点的蛮好的点就是说没有错，你可以骂 CNN， 你又没事递一个大麦克风大扩音器给川普，让他又在美国政坛上，因为他现在声势很高因为根据最新华盛顿邮报跟 ABC 的民调，他现在如果去投票的话，他会赢拜登事实上拜登看起来很不妙，不管是川普还是 DeSantis 出来看起来他都会输，以目前的状况来说我记得我看过一个民调，他反而就是如果是德桑提斯出来他会输得更惨，他还蛮喜欢川普的，但你刚刚讲就是说 CNN 这个访问了川普之后似乎让川普的民调更高了一些，是的，就等于是 CNN 变成众矢之的就是了但是呢新选就倒过个角度，他说其实 CNN 也帮了大家一个大忙，就是在选举之前就让大家看到川普原本是什么样子，再度提醒大家这样的川普有多么的危险。就这个家伙你真的要让他呢重新再回到白宫吗？但我觉得对美国人来讲坦白说我觉得也很难选择，因为拜登也确实有拜登的问题对不对？是啊所以其实大部分美国人也不想拜登出来选他们也不想看到川普，他们过半的选民是真的觉得他觉得他年纪太大了，所以他们都认为民主党应该要找别人，是民主党没有别人啦，所以经济学人跟纽约时报他们这一派其实都基本上认为，第一个民主党要想办法有一个人初选出来挑战拜登然后呢这一期经济学人说共和党也是一样就说 DeSantis 你们这些人不可以等到别人帮你去骂川普你要自己跳出来处理他自理清理门户否则你现在不开始采取行动的话，到时候等他壮大到你们打不败他共和党就麻烦了。
但我觉得共和党内至少还看到一两个人啊，尤其算是有实力的是这个佛州州长。但是我真的一直很疑惑的是，民主党内怎么会都没有人哦？就他们难不成也跟我们台湾一样，有时候有些政党出现一些世代之间的断层哦，他的这个人才断崖吗？否则的话，怎么会除了贺锦丽，然后呢但是大家又发现贺锦丽在第一任期当中好像人缘没那么好，这个民调也没那么高，那就发现就没人了，就只好呢这个拜登继续的老骥伏枥啊，不知道。所以呢这就是美国目前选举当中的局面跟问题啦哦。OK， 好，所以呢这个部分是我们今天经济学人杂志的内容，谢谢沈云聪了，谢谢谢谢，拜拜。I like 103, I like radio.